大家好，今仔日我们要来介绍车龄这项物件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巷口车样品间寻宝之打脸料时间。那今天我们来介绍的东西就是这个。就是所谓的车龄，其实像我知道的车龄啊，它其实是一个很传统的东西，因为在脚踏车，出现在这个世界上初期的时候，其实车龄的需求就跑出来了。它主要的结构就是左腹的地方下外壳，然后中间有一根，然后上面就是从那个旋颈，然后有一个敲击的这个，所以它主要的结构就是这样。那我上礼拜我才跟尼可讲了一个小故事，就是有一阵子啊，我之前的公司啊，突然有一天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需要开始做车龄，然后我们因为以前都没做过啊，然后就想说啊，这个工程图简单啦，没问题，模啊开咧，模啊人可以背负嘛哈。后人可以讲一半，但是物件会使互阮卖。OK， 好，安尼开落。我那一天拿着我们工厂做出来的第一个车龄，这样一飙下去，突然傻了，你知道？就想说这个声音怎么跟我印象中的车龄不一样？它就是这样子当一声而已。那大家刚刚那个车龄的声音，你有听到吗？它的声音，1、2、3。刚刚听到的这个，像形容牛排一样来形容，这个表皮有点脆，有点焦，但是当我用我的牙齿突破那个牛排的表皮的时候，里面那种的感觉，让我深深的觉得哦，不要瞎掰好吗？车龄这个东西，不管你是要去玩 U-Bike， 或者是在什么路边的脚踏车店想要买一个车龄来刁别人的时候，仔细的去感受一下。真香。有日本人，他真的很 care 这种东西，而且他是用感觉起来就是用一个声学专家的姿态来跟我讲说，这个声音不对，然后话题就结束了。这一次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小开箱，这是 Ergotech， 也就是德国的牌子 Humper， 对他们的生产出来的纪念品百年铃铛。如果你现在去那个什么 Velocity 啊，他们其实有那个代理一个牌子，就是专门是拿这种超级传统的欧洲大铃铛，然后在这个上盖上面去做一些设计跟涂装的改变，它就是设计一些很可爱的图啊，很粉色系啊，马卡龙之类的。所以大家有空真的，虽然我们又没有业配了，我们又提到 Velocity， 嘿，优活城市这个铃铛就很不一样。那我们来听听看这个声音怎么样？不会有吗？哦，舒服。还没结束。好，停了。再一次啊、停了。你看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应该至少150度吧。没有人用度来形容的好不好？帮我拿一下。这个，哎呦，可以哦。各位好，虽然这个又不是业配了，但是根据我对这个手感，不是 SW， 不是三一会哦，不是 JH， 就是 Naval， 不是 JH， 这是 JH 的 JH。所以你看哦，白拢是铃铛，看起来哪会差济？这罐啉落，你的囡仔就会从这个 size 变成这种 size。3罐上几罐哈？你知道为什么我要拍这种影片？因为我真的不是铃铛专业，所以很不专业耶。你至少讲一下材质吧。哦，材质，对。那个铃铛的上盖的那个材质哈，那个铝合金嘛哈，然后也有铜，对，然后也有铁，对。好，我只知道这3个，差不多啦。塑胶只是外盖，所以不算。哦，那这个敲击的嘞，敲击的材质嘞？塑胶啊。你知道我们之前做的是那种铁片，很薄的铁片，对，然后是这个形状，然后这样里面就是铁片啊，但是它里面的构造应该不一样吧？对，它里面是那个回旋撞击吧？
等一下，我这个是在咒术回旋，拆扭蛋的概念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打不开？你可以打开啊？我觉得你打不开。组装不就是这样装进去的？好，神奇宝贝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。